火，闪电天落。哎，金虎桥呢？在那边。小童玩具。我的天啊，这也太香了吧！要不我先来一点儿。等等，我来超市是要找怪兽的，不过怪兽在哪儿？在那边。啊，这好像是玩具呀。不会又要我买玩具了吧？可我只剩下20零花钱了。Oh no！ 选2样的话，该选什么呢？最左边和最右边的就你们了。一起来看看奥特曼买到的玩具里面有没有金骨桥吧。首先来看这一个大盒的迷你特工队恐龙力量的玩具，这是哪位特工战士呢？我们打开看看。天呀，这也太帅了吧！长长的脖子，这是一只腕龙。它的上面还有一个黄色的特工战士，锵锵，大力士麦克斯。据说他带来的机甲还可以进行变身呢。那我们就赶紧来看一看吧。要保护世界，要将黑暗消灭，再苦再难也都不会疲倦，唤醒正义，捍卫和平。超变雷龙机甲布拉卡，呀吼！接下来我们来看这2个特空机甲系列的盲蛋。那我们先来打开这一个吧。不知道里面会有什么东西。哎，快看，好帅呀！这个是特空机1号赛文加表情变换款，后面有个小按钮，我们按下去的时候，它的表情就会变换了。它有4种表情变化，也太帅了。接下来我们来看剩下的一个里面有什么东西。耶，竟然有这么多的小零件。这是特空机1号赛文加基地出击款，我们给它装上去，按下按钮，自己弹射。再来一次出击，哇，弹得好远呐！这是金骨桥军械库，特空机3号，它有一个技能就是佩丹尼姆重锤，出击。小朋友们，你们说金骨桥军械库算是怪兽吗？记得在视频下方留言告诉我哦，我们评论区见，拜拜。小童玩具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好像就是这里，看我的变身！啊，怎么这么多呀？那到底哪个才是福特呀？朋友们，我们一起看看吧。一个黄色的恐龙机甲，当当，哇哦，这个是一只腕龙，一辆粉色的小汽车，嘿嘿，快看，是迷你特工队的粉色露西。哇哦，是蓝色的恐龙。
这是一只非常霸气的霸王龙。红色的小飞机，看，这是红战士赛米。哇，这个厉害了！这是迷你特工队赛米的变身手表，看起来好霸气呀！黄色的变形蛋，这是迷你特工队的动物形态，黄色是麦克斯。红色的小鸟是赛米。哇，这个好像是一个大鲨鱼，它是谁的坐骑呀？一个黑色的恐龙。当当，背上有很多锋利的甲板，这是剑龙。尖尖的耳朵，这是一只小狐狸。阿斗阿斗。头顶有白色的闪电，爱吃花生。小朋友们知道它是谁吗？一辆蓝色的汽车，同样也可以变形。当当，出现了！变形完成。那朋友们，到底哪个才是福特呀？在视频下方留言告诉我哦。我们评论区见，拜拜。等等，再给我最后一次机会，这一次我绝对会证明我真的是赛罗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你们相信我真的是赛罗呀！疼死我了！哎，奥特超市有了。没错，就是这个，只有奥特曼才能打开的宝葫芦，我全要了。一起来看看托雷基亚的葫芦里面会开出什么吧。首先是这个黄色的，哎，是一只犀牛，好像还可以变形。变形完成，这个是卡宝车神巨兽时代的狂牛法洛，现在他变成了一个超级帅气的机器人了。接下来来看第二个紫色的葫芦，看起来里面就有好东西呢。快看，长长的鼻子和牙齿，这是一只猛犸象，看它也有缝隙，是不是也能变形呀？这个也太神奇了吧！猛犸象变成了一个机器人，它的名字叫莫斯。最后还剩下一个红色的葫芦了。咦，快看，好帅呀！黄色的身体，有很多黑色的花纹，头上还有3个角，这是一只食草性三角龙，同样也可以变形的哟。三角龙变形完成，这是卡宝车神里面的小龙伊顿。看它的胸前就是三角龙的头呢。我记得奥特曼开出来应该是奥特曼才对啊。难道我真的是怪兽？ What？
我怎么感觉哪里怪怪的？啊，不好，被发现了！啊，不好，是奥特曼！兄弟们，快跑！你们给我站住！小童玩具。哎，我的彩色计时器告诉我就在这里，可是在哪儿呢？在这边。爱雷王肯定就在这些玩具里面，那我们一起来找找看吧。首先是这个大鲨鱼，它可是海洋里面的霸主。那我们来给它变形看看吧。当当，鲨鱼变成了一个机器人，它的名字叫银鲨爱伊。哇，头上有2个大犄角，这是一头牛。那我们给它变形看看。这个也太帅了吧！他的名字叫狂牛法洛。哎，这个不是怪兽泰兰特吗？他怎么也凑到这里来了？难道里面也可以变形？天哪，快看，出现了！里面竟然藏了一个奥特曼，这是我们非常熟悉的佐菲。头上有3个角，看起来很酷，这是一只3角龙。那我们给它变形看看。嘿嘿，变形完成了，这可是3角龙伊顿。呀吼！快看，一只超级霸气的大狮子。那我们来看看它是谁吧。出现了，这是狮王凯恩。哇，长长的鼻子和牙齿，这是一只远古动物猛犸象，它也能变形的哟。天呀，这个猛犸莫斯也太酷了吧！最后还剩下2个。他们看上去都好眼熟呀，到底哪个才是爱雷王呀？小朋友们，你们知道吗？记得留言数字告诉我哦。我们评论区见，拜拜。怪兽，玩具，怪兽变成了玩具。小童玩具。Hello， 朋友们，我是泰罗小童。刚刚打败的怪兽竟然变了2盒玩具，这也太神奇了吧！那不如我们打开看看。先来看这一个蓝色的机甲。哎，快看，锋利的牙齿，
短短的前肢，有力的后肢，还有长长的大尾巴，这是一只霸王龙。看，它好像还可以变形呢。哦，那我们一起来变形试试看吧。封印黑暗的力量，正义之名，出动秘密特工队。要保护世界，要将黑暗消灭，再苦再难也都不会疲倦，唤醒正义，捍卫和平信念。超变旋龙机甲迪拉卡，超级恐龙力量，夜山。这里还有一个黑色的特工战士，可是他又是谁呢？赶紧打开看看。咦，黑白相间的一个恐龙，背上有很多锋利的黄色棘板，这是一只剑龙。那么它又会变成哪位特工机甲呢？封印黑暗的力量，正义之名，出动秘密特工队。保护世界，要将黑暗消灭，再苦再难也都不会疲倦，唤醒正义，捍卫和平信念，向恐龙发射闪电锋芒。超变青龙机甲特古斯，这个特工战士也太酷了吧！好了，小朋友们，今天的玩具就玩到这里，喜欢不要忘记点赞订阅哦，下期见，拜拜。